中国我所采取方，祖国就在你的身后。我想起历史上多少过客人物从这里走过，或留下足迹声响，呼啸虫鸣，或默默无闻，像无声的蚂蚁蚯蚓，被人踩过，穿过我们记忆的河川丛林，来自遥远更迭的年代，像急流也像幻影，并未消失。感时花间泪，横别辽金星，那是怎样一幅貂蝉惊悚，地有人间的状态。座中泥下雪最多，江州司马青衫湿，那是怎样的天涯沦落，难于诗情。巴东三峡巫峡长，远鸣三声雷沾赏。这又是怎样一段悲伤绝望的峡谷长楼，人的曲径泪水长流。在我自己的一生，乌云从未飞过心头，阳光普照，仿佛总有一个合影人为谁在后。某一天突然一只合手铁爪一般从后面揪住你的衣领，这一次总逮住了你，完了完了，还是没能逃过魔掌之手。一阵恶作剧的笑声在你背后响起，他说，祖国就在你的身后。